你好，我是中药使用与风险管理模式计划的访谈员，也是中国医药大学的药学生。然后和你联络过以后，确认你愿意参加此计划的问卷访谈。那你所提供的答案经过整理以后，我们会提供给政府单位作为制定台湾中药使用与风险管理的相关政策的参考。希望你能够跟我们一起促成台湾安全且有效的中药用药环境。那这个调查会采用问卷的方式进行，大约会花你40分钟。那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协助我们这个计划？开始在录了吗？开始。好。那你可以先看一下，就是我们这个对于中药风险的定义，中药风险定义。那我们是参考那个美国 FDA，对于医疗产品的风险的来源包括有知道的副作用，然后药物或医材的疏失，或者是产品的疏失。那针对这个风险来源的定义，然后我们会适用在中药和中药使用上面，你同不同意？同意。同意。那暂不考虑就是影片或者是未经医生诊断，然后自己去药厂买，自己去卖场或者市场买那些药，那所造成的可能风险。那你同不同意安全用药的考量，包括有中药用药禁忌、风险、毒性、副作用与西药及食物之交互作用等。同意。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就是本计划提出的中药使用流程图。那我们接下来会针对这4块来做讨论。那中药使用风险可能是原料药材，然后包括有炮制的或者是没有炮制的。那原料药材的话，因为原料药材是我们之后会有那个问卷会让你做表达。那我们接下来会先不讨论原料药材，那原料药材不在接下来的问题中讨论。但有机会会在最后给询问的意见，以作为未来相关计划之实行之参考。那针对以上的中药使用流程及定义，那你是否有修改的意见？没有。那根据102年度中药安全用药之使用评估暨风险管理计划问卷回复，我们整理针对中药使用风险高低所填写中药风险高低的定义后，列出5项定义。那这5项定义的话，我念给听看，询问你的意见。对于高风险中药使用的定义，你同不同意？第一个的话是摒除中药材本身的风险，就是农残啊、重金属超标，然后或者是来源之类的。那药不对症等之辩证论治是高风险中药使用，你对这点你同意或不同意？同意。那在合理的诊疗基础之下，应使用古籍，因为使用古籍所说的是独居药，然后或者参考台湾食品药物署 TFDA 对于西药风险管理的定义，就是这3项风险危及生命远超过临床效益，具高度风险疑虑，然后还有风险虽危及生命，但风险族群太小或过小，或者无法立即停药，而使用中药造成以上所列风险等级者，称为高风险中药使用。你同不同意？同意。那使用治疗范围狭窄，会产生毒副作用，影响其他的药品，产生交互作用，甚至药物使用后会造成人体的阴阳的偏颇的中药，即为高风险中药使用。你同不同意？同意。那或者是在病人他在相同的情况下，经过相同诊疗，然后使用医生所开的处方，然后但是产生了副作用或者不良反应，然后就定义为高风险中药使用。你同意吗？同意。那针对特殊族群有潜在禁忌，比如说她是怀孕的患者，或者是她过敏，或者是她有蚕豆症，那这些人是极为高风险中药使用，你同不同意？同意。
那除了这些列的定义，你是否还有就是对于高风险中药使用的定义需要补充的？没有。好，那我刚刚列的那5点，那可以就是接下来的话就是要请你做排序。那1的话是最重要，那5的话是最不重要。那你可以帮我排序一下吗？对。3为1。好，3为1，然后1为2。然后1是2嘛？对。然后再来。然后5为3。5是3。2是4。2是4。然后4是5。4是5。好的，那无论高风险中药使用定义如何，你同不同意要建立中药风险分级的制度？就是分成为风险高、中、低，或严重、一般或不严重，然后提醒使用者注意事项。然后像例如的话，就是食物的4气5味，然后与中药或病人本体质是否有冲突？你针对这项你是同意还不同意？同意。好。那接下来的话，这个是修改西药风险控制，然后所定义出来的，低风险到高风险的定义。那你认为我们这样子修改，就是适不适用在中药使用风险管制上？第一个是修改访单加警语，然后第二是限缩使用，然后第3个是执行风险管理计划，然后第4个是禁用，这样子。同意。那我们接下来会针对刚刚讲的流程，这4块流程分别做讨论。对。那原料药材的品质管制也是造成风险的因素之一。然后我们不会偏废，但是它影响层面很广。然后且为了了解重于中药使用的重点，将原料药材之风险问题暂不纳入本次讨论。然后我们先以浓缩中药为主。那请问你是否同意这个讨论重点所包含的内容？就是我们先以讨论浓缩中药为主，然后中药饮片炮制相关风险，在最后的有一项的话，可以让你再表达意见，你同不同意？同意。好。那我们先针对药品支援系统，这是黄色那一块。就是在于，针对，那请问一下，你们贵单位在执行中药用药安全药品券系统相关机制，那你们是不是有这项？就是你们有中药毒性分级的制度吗？有。那你们有提供服用中药禁忌卫教资讯吗？有。那你们在毒性中药的剂量上有做所控系统或者是警示吗？有。那你们贵医院有在使用就是中药不良反应通报吗？有。那你们有针对中西药并用的资料库，就是有做一个所控系统或是警示吗？那你们有针对相同作用且有毒性中药之重复使用的所控作业吗？有。那你们有中药用药安全相关宣导使用吗？有。那你们的中药使用的药力有做一个管理的部分吗？有。那你们针对特殊的病人，比如说妇人或者老人、小孩，那你们有中药用药安全提示作业或者是系统？有。好。那我们接下来的话是针对配送系统部分，就是关于处方的部分。那请问一下，你们医院在进药的时候，浓缩中药进药备药管理系统有标准的作业流程吗？有。那你们的抽验药品系统或标准作业流程有这项吗？
那你们的库存管理、盘点系统或标准作业流程有这项吗？那你们处方确认或者是查核管理或标准作业流程？有那你们调剂有3读5对的管理或者是标准作业流程吗？有那在交付药品、用药指导去管理或标准作业流程，你们有一定的作业流程吗？或者是有特别的指导？有那你们有针对问题处方的评估或者是标准作业流程吗？有那我们接下来是针对病人为对象，那会确认中药使用的合理性之管理或标准作业流程吗？有那你们有在确认中药使用的安全性的管理系统或标准作业流程吗？有那你们有确认中药和西药并用的合理性有管理系统或者是标准作业流程吗？有那你们有确认中药与西药合并的安全性的管理系统或者是标准作业流程吗？有那接下来是蓝色的部分，就是在临床的服务的部分。那你们有专人提供病人为中心的中药临床服务吗？有那你们的中药临床服务有提供中药使用连贯性的评估吗？有那你们的中药临床服务有提供独具药的后续追踪跟评估吗？没有那你们的中药临床服务有提供中西药交互作用，或者是合并使用的合理性及安全性的后续追踪及评估吗？有那你们的中药临床服务有提供中药药物不良反应评估、追踪记录跟讨论吗？有那你们的中药临床服务有进行跨领域的讨论，比如说你们跟中医师讨论，或者是跟医师讨论。有 OK， 好，谢谢。再来，那针对方剂在那个药品瓶身上的列的注意事项，那以下是一些范例，那你同不同意？就是说这类以下的药，它上面出现的警语是不是我们需要注意的事项？那比如说巴威地黄丸，我们要注意的是肝阳上亢、高血压者禁服慎服。同意好，那十全大补通、十全大补汤的话是阴虚火旺、肝阳上亢、高血压者慎服。同意那人参养荣汤肝阳上亢、高血压孕妇及幼儿慎服。同意那正骨紫金丹孕妇忌服。同意那抵挡汤孕妇忌服，体虚者慎服。同意那乌药顺气散孕妇忌用。孕妇忌用，那你同不同意？同意那舒筋活血汤，孕妇慎用，那你同不同意？同意那独活寄生汤就是湿热性的酸结疼痛，高血压患者及孕妇慎服。同意好，那接下来说是以下的情形，就是就是 A 厂牌它的药用完了，那准备要上架了 B 厂牌的小柴胡汤，那药师发现两家的药品上面的仿单标是不一样的。像你看这边，它就是有再多打一项注意事项，就是极少病人可能引起黄疸 GPT 的上升，间质性肺炎有上述情形。那姑且不论效能、适应症用法差异，那就你的角度，请问这注意事项的差异会引起你执业过程中产生纠纷吗？不会不会。因为医院里面病人不会看见药品上的仿单，都是散号。那其实这件事情是真实有发生的，就是小柴胡汤就是经过评估以后，它必须要加注警语。那针对就是这类相关的问题，那请问你是否有发现过说你们的小柴胡汤上面仿单不同，然后仿单不同厂牌，然后需要注意事项标示不一的经验吗？有哦，那你是否有遇过病人他是真的使用小柴胡汤产生黄疸、GPT 上升，然后产生间质性肺炎的情形吗？没有好，那你有没有曾经注意过说，不同厂牌浓缩中药的仿单，有注意事项不一样的经验吗？有
然后，那你是否有因为药品仿单上面的注意事项造成职业上的困扰？没有，好，那你还有没有需要再补充的经验？没有。那针对浓缩药品上面仿单的议题，那你有没有多余要补充的？嗯，政府要做好统一的标示规定比较好。好，那嗯，那我们接下来的问题是，主要就是如果我们建立这个中药用药安全的就是风险管理机制，那我们假设了就是以下这几点会可能是建立这个机制上会遇到的阻力。那一的话是非常不相关，五的话是非常相关。那贵医院会因为库存或制剂空间不足而造成建立机制的问题吗？是。好，健保没有给付会影响到吗？五。那没有多余的人力会影响到吗？五。那没有资深专业的药师或者是中医师指导会有影响吗？三。那没有足够训练的药师会影响吗？三。那没有足够的时间会有影响吗？五。那软硬体、电脑或作业系统、空间仪器等无法配合，会影响吗？那中医古文深奥难懂，且尚缺与现代科学接轨的名词跟相关一致性的定义，会影响吗？是。那中医生理学及病理学难懂，且西医理论很不一样，会造成您的困扰吗？就是建立机制的困扰吗？那中药没有备受重视，会造成建立系统困扰吗？是。那中药没有科学临床试验的依据。三。那中医典籍出处不一。是。那中医药典籍难以搜集或整理。是。那中药西方科学实证资料不多。那无法与国际接轨。那接下来是针对接下来是针对就是西药药品下市的风险跟评估。那参考那个西药药品下市，那这套机制套用在中药方面的话，那你认为中药商建制的必要性的话，他们就是这套风险管理机制对于中药商建立他们的机制的话，你觉得就是以下这些的话，哪些是非常需要，哪些是没有说很需要？比如说制成管制及品质检验。三。那执行运销管理方面的话，是。那提供支持安全性及品质之试验、测试、制造、管制之资料。那持续监控安全及有效性。那产品生命周期品质的维持，借由品质系统监控放行每批产品安定性的规范及不合格产品的回收接收稽查。那建立或修改仿单标签或外盒。是。那建立药品流通追踪机制，包括药品不良品。那执行风险沟通。那进行药品安全监视。OK， 那以科学方法来厘清药品之潜在安全性问题。是。那执行药品风险管理计划。OK， 好，接下来那我们接下来是针对政府单位的话，就是建立这些机制的必要性如何？就是一的话是非常没有需要，然后五的话是非常需要，然后就是进行中药厂的制造品质监督与稽查。是。好，那进行中药厂中药产品及流通监督。是。那进行中药厂中药产品安全监视之监督。那进行药厂执行中药风险管理之监督。那建立中药毒性分级。那中药产品风险控制策略之决定。是。
那建立有害或异常物质之检验或管理作业。4那提供服用中药禁忌资讯，包括违反。4那建立毒性中药的剂量上的规定。4好，那建立及宣导中药不良反应自动通报系统。5那监督并公布中药不良反应系统的分析的结果。那确保浓缩中药的品质。5那确保中西药并用之安全性评估。4那建立毒性中药相同作业重复用药评估。4那建立并维持中药与食品交互作用的资料库。3那建立并维持中药与西药交互作用的资料库。4那推动中药与西药并用交互作用的相关宣导。那执行中药用药风险评估、追踪监控与管理。那建立更年期妇女或孕妇服用中药禁忌或并用西药的资料库。那建立并维持特殊病人，比如说老人、小孩服用中药禁忌。那建立并维持特异体质，比如说过敏的人的服用中药禁忌。好，那你还有什么其他要补充的吗？目前没有。好，那你认为如果这套中药风险管理机制建立了，那你认为它的优点会在哪里？它会减少调剂错误的情形吗？是。它有办法减少，比如说给错药的情形。那它有办法确保说中药用药的安全吗？是。那是否能有效减少中药用药的风险？可以。那它有没有办法提供病患在用药时的顺从性？可以。那它能确保中西药并用的用药安全吗？是。那它能提升中药的专业认知吗？可以。那它是不是能提供中药健保的给付？不可以。那它有没有办法让我们的国际与中医接轨这样子？可以。好，那摒除中药原料药材本身的风险，比如说机缘、农残或重金属或超标，还有中药材职业相关人员所具备知识。那你有没有分享说中药原料药材炮制或导致就是中药使用风险的例子？比如说乌头碱啊，然后所造成乌头碱中毒，或者是可能使用中药饮片所导致不良反应的例子，你有没有曾经有这样的经验过？乌头，附子很常见。那整体来说，你对于这套机制，你有什么样需要的建议吗？药厂、药局药厂、诊所跟医院还是要有针对性的问题比较好。好的。那接下来就是我们本年度我们即将会提出就是中药安全使用的相关卫教的单章。那你有没有建议说这个卫教单它里面一定要有什么样的内容呢？宣导民众不要自行购买民间药品。还有吗？就这样。好的，那接下来的话接下来算是个人资料填写部分。那请问你的性别是？那你的年龄是？50岁。那你的最高学历是？硕士。那请问你是？药师。那您职业多久了？中药部。有10年，40年，不对。好，40年。好，那你登记职业的工作地点是？中药部门。那请问你职业的区域是在台中。在台中，找一下。那你目前在的职业单位工作几年了？10年。那你有算过说你一天，比如说你接多少科学中药的处方？200。那多少影片的处方？
那你有没有使用过中药不良反应的记录？有，那有没有就是相关的经验分享的？呃，就是父子。那你针对中央不良反应系统，你使用过，你觉得它有没有需要建议的？太花时间，界面不亲切。好，那你有没有使用过中西药交互作用的资料库的经验？没有。好的，那请问你们的中药职业场所是否有提供自费的中药或者是保健食品吗？有。好的，那我想提好，那接下来的话，因为你是药师嘛，那我想问一下，就是你针对就是以下这几项的，就是工作内容，那你一天比如说加起来你的时间是100%好了，那你一天花在这几项的话，所需要的时间各是多少？就比如说中药材的辨识啊，药物咨询跟炮制或者是调剂，占领就是一天工作范围的比重这样子。巴拉巴拉，好，填好了。好的，那接下来请问一下你们的工作场所是否医生跟药师合作的中药使用或者中西药使用跨领域的案例讨论吗？有。好，那请问你是否主动提供病患中药使用用药咨询吗？没有。好，那请问你的工作场所是否有主动提供病患中药使用安全宣导吗？没有。那请问您的工作场所是否有规划有专门人员提供全天性的服务，就是对于中药用药物的咨询方面？有。好的，那请问过去1年是您的雇主有没有就是提供您就是中药药品使用安全、药物不良反应或者中效并用的训练课程？有。好，那请问一下那个大概是类似什么样的课程呢？讲座。哦，好的，那我们这份问卷到这边为止。那接下来还有一份问卷的话，就是它是针对药不对症方面的。那你有兴趣就是帮我们再填写吗？有。好，那我们这份问卷先到这边。那我们开启下一份问卷。那这份问卷的话是药不对症风险的慢性疾病药不对症的问题。那除了考虑中医症型或者是慢性，就是针对3大慢性疾病比较有区别的症型，那我们表列就是常用的中药方剂。那想问一下，就是大部分受访者对于这些方剂的认同性如何？那你同不同意，就是说肝阳上亢、脑中风者对于下列处方剂，如果开立的话，具有药不对症的风险，比如说气味督气丸，同意。那大补阴丸、同意。六味地黄丸、同意。天王补心丹、同意。天麻钩藤散、同意。生脉散、同意。杞菊地黄丸、同意。沙参麦冬汤，同意。那芍药甘草汤、同意。炙甘草汤、同意。栀柏地黄丸，同意。那龙胆泻肝汤。同意。那针对肝阳上亢的脑中风患者，你有没有就是碰过就是药不对症的情形？目前想不到。好，那针对肝阳上亢脑中风的患者，那你有没有就是补充就是不是我上述表列的那些方剂的？就是你有没有开其他的 ？OK， 谢谢。